你好，我是您在中医健康路上的老朋友。今天想跟大家聊聊一个咱们上了年纪，常常会遇到却又容易忽视的小麻烦——腿脚。你有没有这种时候，明明没干啥重活儿，可一到晚上，小腿肚子就跟拧麻花似的，抽筋抽得人半夜惊醒，或者早上起来想下床，结果一踩地，腿就是没力气，软绵绵的，更别说爬个楼梯，没几步就气喘吁吁，大腿酸胀的像是灌了铅。我还记得前阵子有个跟我年纪差不多的老姐妹张阿姨，她呀，平时看着身体挺硬朗的，走路也快，买菜啥的都是自己提。可就在前几个月，她买菜回家的路上，不知道怎么的，突然就觉得腿一软，还没反应过来呢，整个人就往前栽倒了。还好当时菜市场人多，大家赶紧把她扶起来，没伤到骨头。可这一摔把她自己吓得不轻，也把家里儿女们给愁坏了。后来去医院一检查，医生说她这是肌肉流失的有点厉害，快接近肌少症了。张阿姨一听又纳闷又害怕，问我：李医生了，我平时没啥病痛，就是偶尔腿麻抽筋，怎么会这么严重呢？当时我就跟张阿姨说，这腿麻腿抽筋看着是小事，可它呀，就像咱们身体的警报器。特别是我们上了年纪的人，如果腿脚经常出现这些信号，那可真得重视起来，因为这背后可能藏着一个您意想不到的大问题，那就是肌少症。您可别小看这个词，它听起来有点陌生，但它对我们晚年生活的影响，那是实实在在，一点不含糊的。咱们中国人常说人老腿先老，这话一点不假。可这老啊，不光是说腿脚没力气了，走路慢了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我们身体的肌肉，尤其是腿部的肌肉，到了50岁以后，每年都会悄悄地流失1%到2%。你想想，这日积月累下来，等到了60、70岁，咱们腿上的本钱还能剩下多少？更让人心里一沉的是，有一些研究还发现，那些腿力比较差的朋友，平均寿命可能比腿脚有力的人要短个5到8年呢。您看，这腿脚的力量跟咱们寿命的长短竟然还有这么大的关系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咱们中医呢，很早就认识到腿的重要性了。《黄帝内经》里就讲，肾主骨生水，肝主筋，腿脚呢是咱们身体的支柱，更是气血运行的重要通道。它要是不利索了，中医上就会觉得这可能是您的脾胃虚了，气血生化不足，导致肌肉得不到足够的滋养，也可能是肝肾精气亏虚了，筋骨失养，所以才容易抽筋没劲，还有可能是经络不通了，寒湿入侵，阻碍了气血运行，才会又麻又凉。打个比方，咱们的腿脚啊，就像盖房子用的钢筋和水泥，脾胃就是那个供应材料的搅拌机，肝肾就像储存这些材料的仓库。如果搅拌机动力不足，脾虚，或者仓库里材料不够，肝肾亏虚，那咱们盖出来的房子啊，身体自然就不够结实，钢筋和水泥骨都会出问题。再从现代医学的角度看，这腿脚没劲儿、抽筋，很可能就是刚才提到的肌少症的前兆，肌肉流失了，就像咱们穿在腿上的盔甲变薄了，保护作用下降，筋骨得不到支撑，自然就容易出现各种问题。肌肉少了，新陈代谢也会跟着变慢，这对血糖、血压的稳定可都不利。所以当我们频繁地感到腿抽筋、爬楼梯吃力，甚至连站起来都觉得有点费劲的时候，这真不是简单的老了，而是身体在敲警钟，告诉我们该给腿脚加点油，补补钢筋了。咱们中医和现代科学虽然是两条不同的路子，但在养腿这件事情上，
他们殊途同归，都强调腿脚的重要性。现在很多权威机构也开始重视肌少症了。我看到过一些资料，比如《中医与肌少症系统综述》里就提到，有一些研究显示，长期坚持练习太极拳、气功的老年朋友，他们的腿部力量能比不锻炼的同龄人提升差不多1/3还多呢。还有实验发现，把中药调理和适当运动结合起来，坚持3个月后，患者在起立行走测试中的速度明显改善，甚至有80%多的朋友都能感觉到变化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咱们老祖宗传下来的养生智慧，加上现代医学的辅助理解，对我们养腿、强身健体，那真是太有用了。那到底该怎么做呢？别急，作为您的健康医生，我给您准备了几个实实在在在家就能操作的养腿秘方。这些方法都是经过实践检验，很多我身边的亲戚朋友还有我门诊的病人都跟着做过，效果都挺不错的。咱们就从最简单的开始。第一个养腿秘方，改良版金鸡独立。您可能会说，金鸡独立我可做不来，我这腿脚平衡力不好，一站就晃悠。您别担心，我说的这个是改良版，专门为咱们膝盖不太好或者平衡力有点弱的朋友设计的。你呀，找个家里的椅子，最好是靠背结实一点的，或者靠着墙也可以，扶着椅背，单腿站立，另一条腿轻轻抬离地面一点点就行，不用抬太高，保持这个姿势大概10秒钟，然后换另一条腿，每天坚持做个5轮。你一开始可能会觉得有点晃，但没关系，慢慢来，适应了以后，可以逐渐把手从椅背上拿开，试着自己保持平衡。为什么要练这个呢？从中医上讲，肝主筋，咱们腿上的筋膜跟肝经、胆经的循行都有关系。这个金鸡独立的动作虽然看起来简单，但它能有效地刺激到足部的肝经和胆经，提升咱们身体的平衡能力。平衡力好了，不仅走路更稳，还能大大减少摔倒的风险。我有个老病人，王大爷，他之前因为腿脚不稳，平时都不敢一个人出门。后来我建议他每天在家练习这个改良版金鸡独立，他坚持了大概2个月吧，跟我说现在他带孙子去公园玩，走半天都不觉得累，自己上公交车也稳稳当当的，再也不用担心摔跤了。从现代医学角度来看，这个动作能很好的锻炼到我们腿部的核心肌群，特别是膝关节周围和踝关节周围的小肌肉群。这些肌肉平时我们走路的时候可能锻炼不到位，但它们对维持身体稳定和防止跌倒至关重要。长期坚持能让您的腿脚变得更结实，走路也更有劲儿。第二个养腿秘方，睡前擀面杖按摩法。这个方法特别适合晚上容易腿抽筋，或者白天腿脚感觉沉重酸胀的朋友。你呀，准备一根家里擀面条用的擀面杖就行，干净的。临睡前坐在床上，把腿伸直或者弯曲，舒服就行。然后用擀面杖从脚踝开始，向上沿着小腿一直滚压到大腿根部。注意力度要适中，感到有点酸胀，但不能是疼痛。这个按摩可不是随便滚滚，在中医里，我们小腿肚上有个很重要的穴位，叫承山穴，它就在我们小腿肚中间。当您踮起脚尖时，小腿肚子肌肉隆起，人字形肌肉的焦点就是承山穴，是足太阳膀胱经上的穴位，对缓解小腿抽筋、腰腿疼痛特别有效。还有在大腿内侧膝盖上方大概2个手指宽的地方，有一个穴位叫血海穴，它是脾经上的穴位，有理血活血的作用，对改善腿部血液循环也很有帮助。
在鬼压的时候，您可以在承山穴和血海穴这两个地方多停留一会儿，用擀面杖轻轻按压揉搓。为啥这个方法效果这么好呢？中医认为，腿抽筋多是肝血不足、筋脉失养或者寒湿凝滞、经络不通引起的。用擀面杖鬼压腿部，可以有效地疏通经络，活血化瘀，让气血更好地流向腿部，滋养筋脉。很多朋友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腿部常常感觉冰凉，这其实也是气血不畅的表现。通过这种按摩，可以促进腿部的血液循环，把身体的阳气和温暖带到腿部，缓解腿脚冰凉、麻木的症状。我有个读者朋友刘奶奶，她之前每天晚上都会被腿抽筋惊醒好几次，睡眠质量特别差。我给她推荐了这个方法后，她坚持每天睡前按摩10分钟，没到1个星期，抽筋的次数就明显减少了。现在基本上很少抽筋了，晚上也睡得香多了。这种物理按摩还能放松紧张的肌肉，让他们在夜间得到充分的放松和修复，减少因疲劳引起的抽筋。而且操作简单，安全有效，非常适合咱们中老年朋友在家自我调理。第3个养腿秘方，厨房里的强腿汤，黑豆牛筋杜仲汤。咱们中国人讲究药食同源，很多食材本身就是很好的药。这个强腿汤就是我常常推荐给朋友们的，它的主要食材是黑豆30克、牛筋100克，再配上中药杜仲10克。这些食材都可以在超市或者药店买到。做法也很简单，先把牛筋提前泡软，切成小块，黑豆洗净，杜仲稍微冲洗一下，然后把它们一起放进砂锅里，加入足量的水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慢炖2个小时，炖到牛筋软烂，汤汁浓郁就可以了。喝汤吃肉，1周喝个2-3次，坚持下来，你会发现腿脚的力量和灵活度都有明显改善。这个汤好在哪里呢？咱们来拆解一下。黑豆在中医里，黑豆是入肾经的，肾主骨，肾气足了，骨骼就强健。黑豆还有补肾益精的作用，能滋养咱们的筋骨。对于那些腿脚酸软、腰膝无力、头发早白的朋友，黑豆都是非常好的食疗选择。牛筋，这个是强筋健骨的好东西。中医认为牛筋可以补益肝肾，强壮筋骨，咱们腿上的筋就靠它来滋养。我常说，牛筋就像给咱们腿脚的钢筋加固，让它变得更结实、更有弹性。杜仲这味中药，它是归肝肾经的，最擅长的就是补肝肾、强筋骨，它能帮助我们的身体把精气输送到筋骨，让它们得到充分的滋养。很多腰膝酸软、腿脚无力，甚至有腰椎间盘突出问题的朋友，我都会建议他们在日常食疗中加入杜仲。现代营养学也证实了，牛筋里面含有丰富的胶原蛋白，对关节和骨骼的健康非常重要。而且这个组合里还含有一些对肌肉合成非常有帮助的支链氨基酸，这些都是肌肉生长和修复所必需的营养物质。我有个老邻居李大爷，他以前每次走路时间长了，膝盖和腿就疼得不行，稍微走点上坡路就得扶着墙。我给他推荐了这个汤，他坚持喝了3个月，现在跟儿孙们去爬山，竟然能跟上小年轻的步伐，他自己都觉得不可思议。所以这个汤啦，不光是补气血、强筋骨，更是给咱们腿脚加油充电的营养餐。第4个养腿秘方，保持适度活动，避免久坐久站。您可能会说，我每天都出去遛弯啊，这还不算活动吗？活动是好，但咱们还得讲究个适度和均衡。有些朋友
平时一坐就是一上午，晚上吃完饭又窝在沙发里看电视，一动不动，这样久坐，气血在下肢不畅，肌肉得不到有效刺激，自然就会萎缩，变得无力。还有些朋友是做生意的，需要长时间站立，一天下来腿脚又胀又痛，这也是对腿部的过度负担。咱们要做的就是让腿脚动起来，但又要避免过度疲劳。最好的方式就是每天坚持快步走半小时到1小时，走的时候可以有意识地摆动双臂，大步向前。如果觉得走累了，就停下来休息一会儿。除了走路，您还可以尝试一些轻松的拉伸运动，比如弓步拉伸小腿，坐姿勾脚尖拉伸大腿后侧等。这些动作能帮助我们的肌肉保持弹性，防止僵硬。从中医角度看，经络遍布全身，下肢是多条重要经络的循行部位，如脾经、胃经、肝经、胆经、肾经、膀胱经等。适度的活动能够促进这些经络的气血运行，避免气滞血瘀，从而让腿部肌肉得到充分的濡养。如果长期不活动，气血运行不畅，就像一条小溪被堵住了，时间久了，河道就会干涸，两岸的草木也会枯萎。所以，让腿脚动起来，就是让这条生命之溪保持畅通，滋养我们的筋骨肌肉。现代研究也支持这一点。规律的运动是预防和逆转肌少症的关键，它能刺激肌肉细胞的生长，改善肌肉质量和力量，同时还能提高骨密度，延缓骨质疏松的进程，真正做到动则生阳，动则生肌。第5个养腿秘方，调畅情志，肝好筋骨才强健。您可能觉得奇怪，腿脚健康怎么还和情绪扯上关系了？这可是咱们中医的智慧所在。肝主疏泄，它负责调畅全身气机的运行，包括咱们的情绪。肝排主筋，全身的筋膜、韧带都和肝的功能息息相关。如果一个人经常生气、郁闷、焦虑，肝的气机就容易郁结，郁久化火，或者气机不畅，就容易影响到经脉。你有没有发现有些人一着急上火，就觉得脖子僵硬、肩膀酸痛？这都是肝气不舒，影响了经脉的表现。腿脚的筋骨也一样，长期情绪不佳，肝气郁滞，腿部经脉得不到滋养和放松，就容易出现抽筋、僵硬、酸痛等问题。所以想要腿脚健康，咱们还得学会养心，平时多找点乐子，比如跳跳广场舞，跟老友们聊聊天，养有花，听听戏曲，或者找个安静的地方冥想一会儿，学会放下一些不必要的担忧和执念，保持心情舒畅。笑一笑，10年少，气血也能跟着通畅起来。我遇到过不少病人，他们的腿脚问题，除了身体上的原因，很多都和长期压抑、心情郁闷有关。当我建议他们调整心态，多参加一些社交活动后，不少人反映腿脚的僵硬感和疼痛感都减轻了。第6个养腿秘方，穴位按摩与艾灸，温暖腿脚经络。除了感念杖按摩法，还有一些特定的穴位，咱们平时也可以多按按，或者用艾灸灸一灸，对腿脚健康非常有益。足三里这个穴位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在膝盖外侧下方3寸的地方，它是胃经上的大穴，有长寿穴之称。常按或艾灸足三里，能健脾益胃，补气养血，对改善腿部气血不足引起的酸软无力很有帮助。三阴交这个穴位在脚踝内侧上方3寸的地方，是肝脾肾3条阴经的交汇穴，常按或艾灸三阴交，能健脾益血，滋补肝肾，对女性朋友的腿脚保养尤其重要，能缓解腿脚冰凉、抽筋等问题。
涌泉穴在脚底板前1/3处，脚趾弯曲时凹陷的地方，它是肾经的起始穴，有引火归元的作用。睡前泡脚后多揉搓涌泉穴，能引气血下行，改善下肢血液循环，让腿脚更温暖，睡眠也更踏实。艾灸呢，就是用艾条的温热刺激穴位，让热力渗透到经络里面，温通经络，驱除寒湿。对于那些腿脚总是冰凉麻木，或者一到阴雨天就觉得关节酸痛的朋友，艾灸这几个穴位效果会特别明显。艾灸时要小心，避免烫伤，而且最好在通风的地方进行。第7个养腿秘方，充足睡眠，养足气血。您可能觉得睡觉不就是躺着吗？跟腿脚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可大了。咱们中医讲卧则血归于肝，意思是说，当我们平躺睡觉的时候，身体的气血会更多的回流到肝脏，肝脏得到充足的血液滋养，才能更好的发挥其强血和疏泄的功能。前面我们说了，肝主筋，肝血充足，筋膜才能得到充分的濡养，变得柔韧而有力。如果长期熬夜，睡眠不足，肝血就会亏虚，筋脉失养，腿脚就容易出现僵硬、抽筋、麻木、无力等问题。另外，睡眠也是我们身体进行自我修复和能量储存的重要时期。白天我们活动消耗的能量造成的肌肉微损伤，都需要在睡眠中得到修复。充足的睡眠能促进生长激素的分泌，这对于肌肉的生长和修复至关重要。所以别小看睡觉这件事，它是咱们养腿强身健体最基本也最关键的一环。建议大家尽量在晚上11点前入睡，保证每天7-8小时的优质睡眠。睡前可以泡泡脚，听听轻柔的音乐，放松心情，帮助更快入眠。第8个养腿秘方，食疗补充，兼顾营养与调育。除了刚才提到的黑豆牛筋杜仲汤，咱们日常饮食中也要注意补充对腿脚有益的食物。蛋白质，它是肌肉生长的基石，咱们老年人普遍存在蛋白质摄入不足的问题，可以多吃一些优质蛋白，比如鸡蛋、牛奶、鱼肉、鸡胸肉、豆腐等。这些食物不仅能提供身体所需的氨基酸，帮助肌肉修复和生长，还能增强免疫力。钙质和维生素 D， 钙是骨骼健康的必需品，维生素 D 则能帮助身体更好地吸收钙。牛奶、酸奶、虾皮等都是钙的好来源。晒太阳是补充维生素 D 最自然、最经济的方式。每天坚持在户外活动，让皮肤接触阳光15-20分钟，避免暴晒，就能帮助身体合成足够的维生素 D。 黑色食物，中医讲五色养五脏，黑色入肾。除了黑豆、黑芝麻、黑米、黑木耳等黑色食物都有补肾益精的功效，对腰膝酸软、腿脚无力、头发早白等肾虚症状有很好的改善作用。温补食物，对于那些腿脚怕冷、容易抽筋的朋友，可以适当多吃一些性温的食物，如羊肉、生姜、桂圆、红枣等，帮助身体微阳散寒，促进气血运行。当然了，任何食疗方案都要根据自己的体质来调整。比如，如果您的脾胃比较虚弱，吃太多滋补油腻的食物反而会增加负担。所以在尝试新的食疗方法时，如果拿不准，最好还是听听专业医生的建议。咱们再来说说日常注意事项和细节建议。首先，贵在坚持，无论是金鸡独立、擀面杖按摩还是强腿汤，都不是一蹴而就的。咱们养生就像种树一样，需要时间、耐心和持续的投入。1天2天可能看不出什么，但坚持个把月，
您就会惊喜地发现身体的变化。其次，量力而行，您不用非得跟年轻人比，也不用追求一口气达到最高标准。身体是自己干，您最了解它。在做任何运动或食疗的时候，都要倾听身体的声音。如果感觉不舒服，就立刻停止或者减轻强度，循序渐进，慢慢来，效果反而更好。第三，安全第一，特别是做金鸡独立的时候，一定要扶好，避免摔倒。擀面杖按摩时，力度要轻柔，尤其是有静脉曲张或者皮肤破损的地方，要避开。强腿汤虽然好，但如果有一些慢性病，比如痛风、牛筋、嘌呤较高、高血压，需控制盐分等，也要咨询医生，避免加重病情。最后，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态。咱们中医讲病由心生，很多身体的问题都跟情绪有关。保持开朗、积极的心态本身就是最好的养生。讲了这么多，您可能也在心里琢磨，我平时是不是也有这些误区啊？别急，咱们来一起看看，在养腿这件事上，很多人容易走进去的几个小弯路。第一个误区，觉得腿麻腿抽筋是小事，忍忍就过去了。很多人觉得腿麻抽筋嘛，谁没经历过？不就是缺钙了，或者晚上睡觉着凉了吗？吃点钙片，盖厚点被子就行了。这种想法可就不对了。偶尔的抽筋可能是疲劳或者受凉，但如果频繁出现，甚至影响到日常生活，那它很可能是身体发出的严重信号，提醒你气血不足、肝肾亏虚或者肌肉流失的早期表现。特别是我们中老年朋友，更不能掉以轻心，忽略这些信号，就像对汽车仪表盘上的红灯视而不见，最终可能会导致更大的问题。第二个误区，盲目补钙，认为吃钙片就能解决所有腿脚问题。缺钙确实会导致腿抽筋，但腿抽筋的原因可不仅仅是缺钙。就像咱们前面说的，中医脚、脾虚、肝肾亏虚、经络不通等等，都可能引起腿脚问题。有些人不管37、21，只要腿不舒服就猛吃钙片，结果发现效果不明显，还可能给肾脏带来负担。而且吃进去的钙能不能被身体吸收利用，那又是另外一回事了，这还得靠维生素 D 的帮忙。所以不是所有体质都适合大量补钙，更不能指望光靠钙片就能解决所有问题，要找到问题根源，对症调理才是上策。第三个误区，过度运动或完全不动。有些人平时不怎么运动，一旦下定决心要锻炼，就恨不得一下子跑到腿断，结果第二天浑身酸痛，反而打击了积极性。而另一些人则走到另一个极端，觉得腿脚不舒服了，就干脆彻底不动，卧床休息。这两种极端做法都是不对的。过度运动会损伤筋骨，耗伤气血，而完全不动则会让肌肉加速萎缩，气血运行更加迟滞，筋骨得不到濡养，反而会加重问题。记住，咱们提倡的是适度和循序渐进的运动，以身体感觉舒适为原则，贵在坚持而不是强度。第四个误区，把黑豆和黑芸豆等同，或者认为所有黑色食物都一样。咱们在强腿汤里提到了黑豆，它在中医里是入肾的，有很好的补肾益精功效。但有些人可能会误以为黑豆跟黑芸豆、黑花生什么的都差不多，其实不然，虽然都带个黑字，但在中医的功效上，它们还是有区别的。比如黑芸豆，它的补肾功效就不如黑豆来的专一和强劲，所以在选择食材时，还是要稍微留意一下，按照推荐的来才能发挥最好的效果。不是所有黑色食物都有一样的补肾强筋作用，关键在于它们的药性和归经。第五个误区，只注重补，
忽略通。很多朋友一听到腿脚不好，就想着要补这补那，吃各种补品。补当然重要，但咱们中医讲究补泻兼施，通补兼顾。如果经络不通，气血瘀滞在那里，你补再多进去，它也运送不到需要的地方，反而可能在身体里堆积，造成虚不受补的情况。就像一条河道，上游水再多，下游被堵住了，水也流不过去。所以在补益的同时，别忘了通的环节，比如按摩、艾灸、适当的活动，都是很好的通络方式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身体是我们一辈子的老伙计，而腿脚，这是咱们下半辈子行走江湖的得力干将。人老腿先老，这句话虽然听着有点让人心里沉甸甸的，但衰老从来不是突然发生的，它呀，是我们每天一点一滴的选择积累起来的。就像一棵大树，它的根基是否牢固，枝叶是否繁茂，都取决于我们平时有没有用心去浇水、施肥、修剪。所以别等腿脚真正出了大问题，甚至像张阿姨那样摔倒了才开始着急调养。从现在开始，把今天咱们聊的这些养腿秘方，无论是改良胆金鸡独立、胆面杖按摩、美味的强腿汤，还是调整情绪、充足睡眠，都一点点的融入到您的生活中去，每天做好一点，哪怕只是一小步，都是值得我们为自己鼓掌的进步。咱们养生啦，就像一场马拉松，拼的不是速度，而是耐力和恒心。每一天为身体做的努力，都会在未来回报给您一个更有活力、更自在的晚年。我常常跟我的患者说，别等出问题才开始调，养生从现在开始，永远不晚。如果您觉得今天这篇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或者你也曾经被腿脚问题困扰，现在有了改善，欢迎您在下面给我留言，对我说说您的故事，咱们一起交流经验。也别忘了把这篇当今腿计划转给您的老姐妹、老哥们们，大家一起组队打卡，互相提醒，互相鼓励，咱们一起把肌少症这个小偷赶跑。如果您想更直观地学习这些养腿动作，想知道自己的腿部年龄吗？不妨试试咱们文章里提到的30秒腿部年龄测试小游戏，很有趣的。为了方便大家跟着做，我还专门为大家准备了一份中医强腿操的高清动画教程，您可以在文末找到领取方式。希望这些小工具能让您的养腿之路更加轻松愉快。